哎，美女，你有没有时间？我带你去玩一会儿。你有病吧？你别误会我，我是个钓鱼的。我今天钓鱼，我差一个人给我帮忙，找一个合伙人，知道吧？你找别人吧，我不会钓鱼。我钓鱼可以赚很多钱的。我钓鱼的话，我钓的那种鱼都很贵，1000多块钱可以钓。1000多？哎，就比如我卖了1200，我给你分一半的话是600块钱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给你看一下我钓鱼账号啊，你看一下，这就是我给别人合伙钓鱼的，都赚到钱了。今天天气好的话，肯定赚的也不少。算了吧，算了吧，我不想说，我不会钓鱼。我把这个鱼呢钓到个桶里面去，盖子不让它跳出来就可以了，我就负责钓，你负责给我帮忙就可以了。那你帮我把这个账结了，我跟你去。他那个是多少钱啊？咖啡杯每次的话17块钱。17块钱啊？对。17块钱。好，算你20啊。好好。你帮我拿一下咖啡，我拿一下东西。这个要多久啊？钓鱼？我钓1个小时，来回大概3个小时。可是我还要等一个朋友。那你不可能，我给你咖啡账都给你结了，你不可能说要不去了吧？可是我跟我朋友约好了，他让我在这里等他。你要万一不行的话，我去找其他人，因为这个我时间还有点紧。那你给他发个信息可以吧？行，我给他发个信息。哎，不发算了，直接走吧。那没问题的哦。来钓鱼了吗？是老板是吧？对，我是个鱼塘老板。你这里有没有翘嘴的？有啊。怎么钓法的？我们这里一天1000块钱。那我钓不了这么长时间啊！你就钓1天，那怎么受了？那钓半天吧，600块钱。半天那也钓不了。不，600，你半天也钓不了啊！我最多只能钓1个小时。万一你要是不能钓的话，我去别家看一下。那你要是钓1个小时，那就多给一点，150块钱。就100块钱算了啊，可以吧？试一下。不行，太少了，我亏了。那就是150块钱啊，钓1个小时，鱼都带走。对，可以吧？那我少给你，给你了哦。好。时间的话是我们下竿之后再开始计时间是吧？是的。那我先去准备一下哦，去吧，我马上过来。就这边是吧？对，就那边。好。今天用的是一个3.5块钱的钩，加上一个6厘米的体竿子，我们用的是光威的钢锋啊，人的也是钢锋的，这个是一整套，钓翘嘴的话特别合适。可以开始跳了没有？可以了，我准备好了。你看一下时间嘛，你记个时间。好，那我们说好了，就钓1个小时。现在11点55。11点55，那就要钓到12点55，可以吧？可以。那行啊，那你去忙你的，可以吧？好。等一下，你记得给我把盖子盖好了。好。因为这个鱼的话很有劲的，它一下跳跑了。好的。万一要是我们配合不好，赚不到钱，你别怪我了。好吧。我尽量努力的。我尽量多钓一点，你只要不让鱼跑了就行了。没问题。哟，下雪的时候给了一口，不知道是不是鱼给了一口。慢点啊，我们都是慢慢收。浅层让饵，多覆盖一些水层。我们先要找到鱼。哟，哇，这么快来了！天哪，这鱼不深。等一下啊，我丢到。天哪，我该怎么办？你不用怎么办，你就是等一下帮我盖子盖的，别让人跳跑了，知道吧？你看，要钓盖子。哇，它好有劲啊！这是小鱼。厉害，这么快，我还以为会钓很久。你放心，我钓鱼的话就是出了名的一个快。这也太快了吧！又来了，扯远一点的话，鱼真的好快，远一点。哇，那可以大概。又来了，我说的要配合好的嘞。我钓上来之后，立马就要把那个鱼盖子打开，知道吧？好的。我们要配合好，不然的话浪费了时间。那我把手机放这上面吧。你手机放上面可以啊。好的。慢一点啊，还是落水慢慢收。这鱼中上层，慢一点。哟，来了一口，来了第2口。哇，这鱼越钓越大了。鱼来了。先别慌啊，好的，哎呦，你先打开，它会跳跑的。好，我准备着。鱼来了，盖。哎，嘿，哇，这个鱼好大呀！这是小的。这算小的吗？这鱼太小了。来第1口，来了第2口。哇，这是慢一点而已。又上鱼了，我准备好了。打开，说大一点喽。嘿，这个鱼要大很多。哇，这个鱼我感觉是它前面的鱼2倍大耶。
这个干嘛了吧？这走一下子怎么钓这么多？总共才钓4条鱼啦。哎呀，哟，差点跑了。这才多久啊？干嘛，老板？你这个是不让别人钓还是怎么样？不让钓，感觉老板，再钓就是亏你去忙你的1个小时，还没开始钓，你就给我跑过来站着。站着看一下。哇，是那么多人钓鱼，你去忙你的吧，别看着我钓呗。看一眼，看一眼。慢点，慢点。好，来一口，来一口。这哟来了，来了，又来鱼了，这鱼大啊，还行吧，打开。来了。哎， OK， 这条鱼小一点，来了，追过来了，哇还是追过来了。这条鱼大一点，只要这么大的鱼就可以了。小鱼的话就不要好上来了卖，知道吧？好，准备打开，打开了。哇，这跑了鱼来，哟，这跑鱼又来鱼了，一下就来了。哟，这条鱼可以，这条鱼可以，又是条大鱼。这条鱼，哎呦，又上鱼了。不小，还不小，不小。我说怎么来吧，往前面又来了，你又来了，看得我都不敢走了。嘿嘿，又又是条大鱼。可以，哇，不小，不小。盖，哎，扁上来了。他在跳舞，老板的脸色不太好。那没办法，我们钓鱼的话，花了钱钓鱼，肯定得认真钓了。来吧，又来了一口，又来了，掉下去就来了。我都已经有经验了。干，来吧，一口，无黄，来鱼了，还可以，打开，全部打开。很大了。好，盖。哎呦，哎呀，跟你说，直接盖我要准备好了，盖严它。哎，好，盖着。来了，又是一口，这条鱼应该不小。全部打开，盖。我来一口，来了，又上鱼了。哟，可以，这条鱼可以。要死啊，这条鱼！等一下啊，等一下。好，全部打开，盖。哇，这个鱼好大。可以了，你这钓嘛？那时间到了没有？时间到了我就不钓了嘛。你时间没到的话，你这都装不下了。哇，可以！咦，别跑了，来一口。哎呀，这个口太小了。呀，来了，还是追过来了。哇，又追上来了。我直接拉到边上了，不要盖了，再盖的话又得跑。时间到了。对啊，正好你也装不下了。怎么可能？我感觉应该没到，你给我看一眼呢。说到就到了，有什么看的人？你看一眼，到了我就不钓了。看一眼。12点46了，我多早开始了？不是55开始的吗？对呀，不是到55吗？可以了，不钓了。你赚这么多了，你这装不下了，还钓什么？还可以装很多吧？这哪可以装出很多了？还可以装个10几条。是的，不能钓。算，还有几分钟啊？9分钟哦。 9分钟。算了，那我不钓了，那鱼我就带走了，可以吧？哦，啊，行啊，太重了。我会尽力的。哎呦，我天哪！了！你等一下自己在这里卖这个。我自己卖。那我就负责钓鱼，你负责卖鱼，我们不是之前说好了嘛？就是赚的钱我们2个人分嘛。可是我不会卖呀，怎么办？小一点15块，大一点的20、25，随便你卖。那你去哪儿？你要多久？卖完之前我就过来了。这最少要卖个800块钱以上啊！你别给我卖少了啦。我先走了啊。OK。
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去浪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真诚的相给。卖完了？对，卖完了。怎么这么快哦？因为我很厉害呀。卖了多少钱？卖了，我现在在数，我看一下，给你先帮我拿着，看一下手机上还有120、130、150、160、170。手机上面收了480，手机上480是吧？对，725啊。我们除以2，362，你给我350块钱。加个微信嘛，我们不是说好了加个微信吗？加个微信我转给你啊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好，那你下次钓鱼再叫我呗。看嘛，到时候有需要人帮忙我就叫你。我卖的很快了，你下次就喊上我跟你一起。那我走了，拜拜。